为啥史湘云最后沦为一个传记，遭无数人践踏？明明她身份尊贵，宝玉的灯笼被砸碎，这是黛玉留给她的唯一物件。可更悲惨的是，她马上要和史湘云重逢。船上有一个貌美如花的女子在对月驻守，船上的官员糟老头子一直在拼命给她灌酒。女子看到岸上有一个人提着灯，便对他大声喊：“你是贾家的人吗？”虽然站在河里的不远处，宝玉没有认出船上女子到底是谁，但女子却认出了他，并且拼命地喊道：“哎哥哥，我是湘云呐！湘云，哎哥哥，湘云，是我。”宝玉一看是湘云，急着赶过去，两个人哭成泪人。湘云一得知家里的情况，更加心碎，几句话还没说完，史湘云就被船上的小厮拽走。船开的时候，他大喊宝玉就自己出去，要赎他出去。这一幕实在太悲凉了，一个侯门千金如今沦为船妓，这样的悲惨日子生不如死。可宝玉自己都自身难保，哪有银钱去帮湘云？这个结局太悲惨了。87版《红楼梦》给史湘云安上沦为船妓的结局头，先是湘云嫁给魏若兰，其后悲惨不堪，正因择高粱一句，这样就对应了谁成忘流落在烟花巷一句。